昨天下午，神舟17号、神舟18号航天员乘组在轨举行交接仪式，2个乘组移交了中国空间站的钥匙。此前，东风着陆场也进行了搜救回收演练，确保航天员们能够平安回家。现在，我将象征接力棒的舱门钥匙传递给你们。从现在开始，你们开始正式接管空间站的运营管理。好的，神舟家族太空接力，我们神舟18号乘组一定竭尽全力去跑好与我们的这一棒。昨天下午3时许，神舟17号航天员杨洪波、唐胜杰、江新林和神舟18号航天员叶光富、李聪、李广苏在空间站天河核心舱在轨举行交接仪式，6名航天员分别在确认书上签字。这是空间站建成以来第4次航天员在轨交接轮换。截至目前，神舟17号航天员乘组已完成全部既定任务，将于4月30号乘坐神舟17号载人飞船返回东风着陆场。这是东风着陆场第6次执行载人飞船返回搜索和航天员救援任务。4月26号，东风着陆场按照全系统、全状态、全流程，组织完成神舟17号搜救回收任务最后一次全系统综合演练。为应对着陆场复杂地形地貌、多变气象条件可能造成的不利影响，航天搜救队对东风着陆场周边所有地形进行了勘察。同时，搜救队还配备了多种型号无人机以及蟒式全地形车、水下机器人等设备，形成联合搜救设备体系，确保搜索救援的可靠性。4月28号下午，应中国贸促会邀请，美国特斯拉公司首席执行官埃隆·马斯克抵达北京。国务院总理李强28号在京会见马斯克。李强表示，特斯拉在中国的发展堪称中美经贸合作的成功范例。事实表明，平等合作、互利共赢才最符合两国根本利益。希望美方同中方更多相向而行，遵照两国元首的战略引领，推动中美关系持续稳定发展。中国的超大规模市场将始终向外资企业敞开。中方言出必行，将在扩大市场准入、强化服务保障等方面继续下功夫，为外资企业提供更优的营商环境、更有力的综合支持，让各国企业安心放心地投资中国。马斯克表示，特斯拉上海超级工厂是特斯拉表现最好的工厂，这得益于中国团队的勤劳智慧。特斯拉愿同中方进一步深化合作，取得更多共赢成果。中国贸促会会长任洪斌在京会见美国特斯拉公司首席执行官埃隆·马斯克，双方就特斯拉公司在华发展、加强中美工商界交流等议题交换意见。I just want to thank you for your participation in the first edition of the China International Supply Chain Expo. I think the supply chain is of the hot topic, not in China but worldwide. The Chinese government pays much attention on the fostering a market-oriented and also rule-based business environment. Associations, institutions will provide a very enabling environment for the foreign invested company, including Tesla. Well, I'm a big fan of China. We just say that. I've got a lot of fans in China. Well, the feelings are reciprocated. I'm a huge fan of China. 马斯克还在谈话中透露了脑机接口最新动向。You know, whenever you put something in a human, it takes a long time to prove the safety. But I think maybe in like maybe a year or two, it can be approved for general use. 28号晚间，马斯克在微博发文称，很荣幸和李强总理会面。从上海初见至今，我们已相识多年。另有视频显示，当记者问马斯克看到北京街上的电动车有什么想法时，他表示很高兴。It's good to see electric vehicles making progress in China. I think all cars will be electric in the future. 这是时隔1年之后，马斯克再度访华。据外媒报道，马斯克此次突然访华，目的是争取推动特斯拉旗下的完全自动驾驶系统在中国落地，并寻求中方许可，以将特斯拉在中国境内收集的汽车驾驶数据传输至国外，用于自动驾驶算法训练。
根据中国监管部门要求，特斯拉自2021年以来在华收集的所有驾驶数据，目前均存储于上海，且未将任何数据传输至美国。4月28号，中汽协官方发布关于汽车数据处理4项安全要求检测情况的通报第一批，其中比亚迪、理想、路特斯、合众新能源、特斯拉、蔚来6家企业的76款车型符合汽车数据安全4项合规要求。特斯拉国产 Model 3、Model Y 均符合汽车数据安全合规要求，是当中唯一一家符合合规要求的外资企业。特斯拉方面称，目前各地已陆续解除对特斯拉等智能网联汽车的禁行禁停限制。好，正午短评热点直说。李强总理会见访华的马斯克时表示，特斯拉在中国的发展堪称是中美经贸合作的成功范例。那算起来，从2014年马斯克第一次访华给特斯拉在华销售造势，到特斯拉在上海建工厂，从此成功翻身，这马斯克访华也已经有10多次了。而中国也借由特斯拉这条鲶鱼，发展出了全球最完善的新能源汽车产业链。那不久前，布林肯、耶伦访华时就多次就所谓的中国新能源产能过剩说三道四。那这个时候邀请马斯克访华，有利于推动美国产业界对于所谓的产能过剩说形成牵制，吸引外资企业来投资。而对于马斯克来说，访华期间，特斯拉通过国家汽车数据安全4项的全部要求，对我们来说可谓是双赢。法国总统马克龙日前在巴黎演讲时，呼吁欧洲不做美国附庸，建立战略自主。27号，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外办主任王毅应约同法国总统外事顾问博纳通电话，呼吁法方推动欧盟继续奉行积极务实的对华政策。王毅表示，中法都坚持独立自主，坚持合作共赢，都反对世界分裂，反对阵营对抗，都践行多边主义，维护联合国宪章和国际法。中方愿同法方加强高层交往，发挥元首外交引领作用，为中法全面战略伙伴关系注入新内涵，推动两国各领域合作迈上新台阶，为应对全球性挑战发挥中法2个大国的重要作用。希望法方推动欧盟继续奉行积极务实的对华政策。博纳表示，法方愿同中方以两国建交60周年为契机，密切两国高层交往，深化彼此互信，加强务实合作，争取互利共赢。双方要携手促进热点问题降温，应对气候变化等全球性挑战，为缩小南北差距、避免阵营对抗做出积极贡献，推动法中、欧中关系进一步发展。外界注意到，一段时间以来，法国对于寻求建立欧洲战略自主有着强烈诉求。当地时间25号，法国总统马克龙在巴黎索邦大学发表演讲，再次强调欧洲主权的概念。在近2小时的长篇大论中，他全面阐述了对欧洲防务、外交、经济等议题的主张，敦促欧洲在能源、防务和经济领域实现战略自主。他警告说，欧洲未来10年有被撇下和被降级的巨大风险，欧洲的生死取决于我们现在的抉择。Nous devons être lucides sur le fait que notre Europe, aujourd'hui, est mortelle. Elle peut mourir. Elle peut mourir, et cela dépend uniquement de nos choix. 在谈到外交问题时，马克龙极力呼吁欧洲减少对美国的依赖，并致力于与其他国家保持良好的外交关系。Il nous faut continuer d'avoir des partenariats avec les pays tiers.Oui, c'est-à-dire bâtir une Europe en capacité de montrer qu'elle n'est jamais le vassal des États-Unis d'Amérique et qu'elle sait aussi parler à toutes les régions du monde, aux émergents, à l'Afrique, à l'Amérique latine. 深圳卫视注意到，去年4月访华之际，马克龙就曾提出类似观点。据美国政治新闻网欧洲版报道，在结束访华之行后，马克龙在返回法国的专机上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欧洲必须加强战略自主性，顶住成为美国追随者的压力，并避免卷入中美在台湾问题上的对抗。
马克龙当时就表示，欧洲面临的巨大风险是其陷入并非属于我们的危机当中，这些危机阻碍欧洲建构战略自主性。他呼吁欧洲在防务等领域减少对美国的依赖。此次在索邦大学演讲时，马克龙也提议建立欧洲军事学院，并在采购军用物资时减少对美国军事装备的过度依赖，必须优先考虑欧洲制造的产品。观察指，马克龙不止一次地强调，欧洲要建立起一种独立于美国的战略自主，说明马克龙政府不是突发奇想、心血来潮，而是经过了深思熟虑、有清晰的认识和日趋成熟的策略。正值美国大选年，面对美国内政治形势出现的变化倾向，以及欧洲内部发生的政治变化，法国希望对欧洲敲响警钟。Many EU officials believe there is currently no credible alternative to the US military umbrella. The French leader will be hoping Thursday's speech will have the same impact as a similar address at the Sorbonne he made 7 years ago that prefigured some significant EU policy shifts. 俄乌双方27号发布战报称，双方在前线发生了激烈的战斗。俄乌冲突爆发以来，俄军缴获了大量美西方援助乌克兰的武器装备。俄方说将于5月展出这些战利品，供市民参观。俄罗斯国防部4月27号通报称，过去一天，俄军在顿涅茨克地区控制辛巴赫穆托夫卡居民点，摧毁乌军3个机场的数个航空弹药库、航空装备库和攻击型无人机机库。俄防空部队击落乌军46架无人机、5枚美制陆军战术导弹。乌克兰国防部情报总局28号在社交媒体上展示了乌克兰侦察人员使用无人机摧毁俄罗斯最新牛蒡雷达站的视频。据称，该雷达站可探测包括无人机在内的小型空中目标，探测距离可达15公里，探测高度可达5公里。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参谋部同一天发布战报称，在过去24小时内，前线地区发生112次战斗，乌军击退了俄在多个地区的进攻。据俄罗斯国防部此前在一份声明中称，莫斯科扶手山将于5月举行展览，展示俄军在对乌特别军事行动中缴获的战利品。展览将展出美国、英国、德国、法国、土耳其、瑞典、捷克、斯洛伐克、南非、芬兰、澳大利亚、奥地利和乌克兰生产的30多件军事装备样品，其中包括德国制造的豹式坦克和黄鼠狼步兵战车，美国的布雷德利步兵战车、瑞典的 CV90 步兵战车和法国的 AMX-10RC 装甲战车。据塔斯社报道，当地时间27号夜间，俄军从乌克兰顿涅茨克前线缴获的一辆德国的豹 2A6 坦克已运抵俄罗斯首都莫斯科市扶手山。这辆豹 2A6 坦克将开放给市民参观。俄乌冲突已经持续超过2年时间，美国、英国、德国等西方国家向乌克兰提供了大量武器装备，引起俄方不满。俄罗斯国防部长绍伊古本月23号称，俄军将加强打击西方国家向乌克兰提供的武器装备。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27号表示，俄军当天大规模空袭乌克兰能源设施，尤其是向欧盟供气的设施。泽连斯基说，欧盟的供应安全依赖于这些能源设施。乌克兰空军司令奥列修克在社交媒体也发文称，当地时间26号夜间至27号凌晨，俄军从陆海空向乌克兰发射34枚导弹，乌军共拦截21枚导弹。乌方称，多地能源设施被导弹击中，受损严重。不过，美国并不理会俄罗斯的警告，仍持续加大对乌克兰援助。在拜登签署包括向乌克兰提供价值610亿美元援助的法案2天后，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当地时间4月26号宣布，向乌克兰提供60亿美元的军事援助。This is the largest security assistance package that we've committed to date. It will include critical interceptors for Ukraine's Patriot and NASAMS air defense systems, more counter-drone systems and support equipment, significant amounts of artillery ammunition and air-to-ground munitions, and maintenance and sustainment support. 奥斯汀还表示，此次援助与直接从美国库存中提取军事装备不同，属于乌克兰安全援助倡议的范畴，旨在为乌克兰提供长期的武器装备供应。虽然交付时间还未确定，但我们将尽可能最快地进行采购和生产。
不过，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近日曾称，美国向乌克兰提供远程导弹不会改变俄军事行动结果。他还说，乌克兰和泽连斯基的结局已经注定。同样在26号，西班牙国防大臣玛格丽塔·罗伯斯表示，将向乌克兰提供爱国者防空拦截导弹，这些导弹将在4天内抵达目的地。此前，西班牙媒体披露，面对北约和欧盟要求拥有爱国者导弹的欧洲国家将导弹运送到乌克兰的压力，西班牙已同意向乌克兰供应爱国者导弹。澳大利亚国防部长马尔斯则在访问乌克兰期间宣布，澳大利亚将向乌克兰提供价值1亿澳元的援助计划，资助范围包括一揽的军事援助及短程防空系统。虽然美西方大力军事援助乌克兰，不过有五角大楼官员承认，美国向乌克兰提供的曾备受吹捧的陆射小直径炸弹未能发挥作用。美国国防部负责采购和维护的副部长威廉·拉普兰特说，这有多种原因，其中就包括俄军的电磁干扰。据悉，陆射小直径炸弹是一种射程约100英里的滑翔炸弹，由波音公司研发，与美国送给乌克兰的陆军战术导弹系统使用的导弹相比要便宜。英国媒体称，陆射小直径炸弹于1月下旬交付乌克兰，当时受到极大关注。有军事专家曾表示，它可能会迫使俄罗斯将供应物资转移到离前线更远的地方，但最终结果却事与愿违。当地时间26号，联合国安理会就北溪管道问题举行讨论。俄罗斯常驻联合国代表聂边贾表示，恐怖袭击北溪管道的主谋逃脱不了罪责，俄罗斯将为此动用所掌握的一切工具。То есть преступления есть, но выявлять виновных и привлекать их к ответственности никто не собирается. Это как если бы в ходе расследования убийства спустя год следствие пришло бы к выводу, что потерпевший был убит. Это сценарий, который больше похож на театр абсурда. 美国中央情报局前官员拉里·约翰逊在联合国安理会审议北溪管道问题时发言，他表示，美国资深调查记者西摩赫什此前关于美国针对北溪管道采取秘密行动的描述，与他在中情局工作期间了解到的该机构的行事做法是一致的。拉里·约翰逊还表示，要问北溪爆炸幕后黑手是谁，只需想一想，谁能从中受益。I'm here today to speak in support of Russia's desire to have the United Nations Security Council conduct an open and comprehensive investigation of the sabotage of the Nord Stream pipeline in September of 2022. My message to you today is simple. Follow the money. Also ask cui bono, who benefits. 当地时间27号，白宫记者协会年度晚宴在华盛顿一家酒店举行。美国总统拜登出席并发表致辞，期间不忘嘲讽美国前总统特朗普，但是并未提及巴以冲突相关事件。而在晚宴会场外，有几百名抗议者就巴以局势举行集会。Shame on you! Shame on you! Shame on you! 在白宫记者协会年度晚宴举办的酒店外，数百名抗议者举行集会，表达对新一轮巴以冲突、加沙地带人道主义危机等问题的担忧。美国新闻周刊称，有抗议者从酒店一个房间的窗户挂出一面很大的巴勒斯坦国旗。拜登的车队从白宫前往举办晚宴的酒店时，选择了与往年不同的路线，基本上避开了示威的人群。路透社称，拜登走酒店后门前往晚宴现场，避开了酒店前发生的抗议活动，但在他抵达酒店后门时，仍被一群抗议者问候。不过，拜登在晚宴上的致辞却只字未提巴以，并选择自嘲自己的高龄问题，并开玩笑地抨击其竞选连任对手美国前总统特朗普。It's been a year since I delivered this speech, and my wife Jill was with me tonight, was worried how I do. I told her, don't worry, just like riding a bike. She said, that's what I'm worried about. Of course, the 2024 election's in full swing. And yes, age is an issue. I'm a grown man running against a 6-year-old. 拜登还特意嘲笑了特朗普最近官司缠身，日子不太好过。Well, Donald has had a few tough days lately. You might call it stormy weather.
What the hell? Trump's so desperate he started reading those Bibles he's selling. 由傅昆萁率领的中国国民党民意代表参访团28号分别与文旅部和国家海关总署负责人会面。文旅部宣布率先恢复福建居民到马祖旅游。岛内舆论喊话民进党当局要接受大陆善意，让两岸观光旅游等交流恢复正常。国台办28号就促请台方恢复两岸海上客运直航和扩大恢复两岸空中客运直航大陆航点发表谈话。发言人朱凤莲表示，两岸直接通航极大便利了两岸民众往来，为增进两岸同胞的共同利益发挥了重要作用。去年以来，随着疫情防控进入新阶段，我们顺应台湾同胞要和平、要发展、要交流、要合作的主流民意，积极推动两岸空中、海上直航和小三通复航。两岸空中客运直航航班运量虽较疫情期间有所增长，但因航点有限，总体上两岸往来仍有较大不便。我们希望台湾方面充分考虑两岸民众及航运企业的诉求，尽快全面恢复包括平潭台北、平潭台中、厦门台中、厦门基隆、浙江大麦与基隆航线在内的两岸海上客运直航，恢复开通天津等30个大陆航点与台湾空中客运直航。另据交通运输部网站28号消息，海峡两岸航运交流协会也已通过既有渠道促请台方恢复两岸海上客运直航。两岸海上客运航线是两岸民众往来的重要通道，恢复两岸海上客运直航全面正常化，有利于两岸同胞正常往来。同一天，文化和旅游部副部长饶全在京会见中国国民党民意代表参访团傅昆萁一行。饶全表示，将率先恢复福建居民到马祖旅游，并在平潭到台湾的海上客运直航复航后，恢复福建居民赴台团队旅游。台湾优质旅游发展协会理事长李其岳表示，大陆宣布开放福建赴马祖旅游，象征两岸观光旅游破冰。虽然福建至马祖的观光旅游量较小，但其意义重大，这是非常好的讯号球。若台湾想要逐步打开两岸观光市场，下一步应该把球接好。对于大陆释放的善意，台观光部门负责人周永辉表示，乐见全面开放。不过，民进党籍林右昌却声称，不应该预设前提或有任何政治的考量。恢复福建居民赴台团队旅游消息一出，立刻受到两岸民众极大关注。根据旅行网站数据显示，到28号下午2点，马祖旅游搜索热度较前一日同一时段增长超7倍，中国台湾旅游搜索热度较前日上涨47%。2019年5月，鉴于当时两岸关系，大陆居民赴台自由行停止，台湾的旅游业迎来瑟瑟寒冬。据台媒报道，目前台湾的旅游业几乎关闭了80%。傅昆萁在接受记者采访时也再次喊话赖清德，希望民进党当局接受大陆的善意，解除大陆访台游客的限制，让两岸观光旅游恢复正常。请赖清德先生，你要有勇气，要面对两岸真正的实质的和平的发展。我们再次的希望台湾赶快把所有2000人的陆客来台1天的限制2000人能够把它解除，让大陆不止福建省，让所有30几个省都能够来台湾，让两岸的人民能够全面的交流，这是我们全民共同的期待。值得一提的是，傅昆萁26号启程赴大陆时，台湾旅游业者特别组团到机场相送。他们高举"要客机不要战机，要生存求温饱，两岸和平观光复苏"的标语，声援力挺傅昆萁，就是希望傅昆萁访问大陆能给台湾旅游业者带来好消息。